目前肺腺癌如果是初期1期、2期最常见的是没有症状啦，顶多就是可能会有轻微一点点咳嗽而已。但是因为咳嗽这症状太常见了，所以通常大家会忽略。所以等到呢肺腺癌会等到有些人症状出来会喘啊、咳嗽有血啊，来看医生都会变成都已经是末期了啦。所以目前肺腺癌最大一个问题是太多人都是等到末期才会来就医啦。那偏偏它的发生率又是癌症里面的数1数2高啊，所以才会造成每年1万多个肺腺癌，然后里面死掉7、8千个肺腺癌。所以呢，现在肺腺癌死亡的人数也是台湾癌症之首啊。然后现在大家就会想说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其实呢，以前呢，我们医疗上呢，以前会让病人照 X 光，那后来发现照 X 光来预防这肺腺癌实在是不是很好用。因为呢，如果癌症呢要在 X 光看得到呢，通常都要长到2公分，甚至有些毛玻璃的肺腺癌呢，要长到3、4公分 X 光才看得到。那这时候呢 ，X 光照到了，病人也进入第3期了，所以就有点来不及了。所以呢，后来就发现有没有更好的检查，就是发现电脑断层照起来呢，可以找到0.3啊、0.2这种小颗的小结节，然后再评估它以后是不是有可能会变癌症。那电脑断层因为辐射量比较高，所以也没有办法常常做，所以后来又发明了一个叫低剂量电脑断层。的意思就是它一样是电脑断层，可以看到你的小结节，但是呢，它的辐射量就降低到原本电脑断层的1/10。原本电脑断层做一次大概200张、300张 X 光的辐射量，降低到1/10呢，大概就只剩下20张 X 光的辐射量，那这样子就可以接受了。那目前呢，如果肺癌有担心的病人呢，我们一律常常会建议他说，你要筛检呢，就是做电脑断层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就选这个低剂量电脑断层来做，可以筛检又减少辐射量。所以这个也是提醒大家早期筛检的重要性。等到有症状去检查等到转移到骨头，这都算是末期第4期了啦，都已经没有办法痊愈了，变成你一辈子就是只能剩下时间再靠化疗试看看，不然就是要花大钱买标靶或其他治疗，那已经没有办法治愈。所以我们想要请教，就是说肺腺癌它被称作沉默杀手，是不是说大家发现的时候可能都已经到晚期？有没有比较早期的症状是我们可以来预判？对啊，肺腺癌以前肺腺癌教科书都会教症状说病人咳嗽严重啊、咳血啊、体重减轻啊，或者是一些身体疼痛啊，但是等到这些症状出来通常都是末期第3期、第4期啊。所以目前肺腺癌如果是初期1期、2期最常见的是没有症状啦，顶多就是可能会有轻微一点点咳嗽而已。但是因为咳嗽这症状太常见了，所以通常大家会忽略。所以等到呢肺腺癌会等到有些人症状出来会喘啊、咳嗽有血啊，来看医生都会变成都已经是末期了啦。所以目前肺腺癌最大一个问题是太多人都是等到末期才会来就医啦。那偏偏它的发生率又是癌症里面的数1数2高啊，所以才会造成每年1万多个肺腺癌，然后里面死掉7、8千个肺腺癌。所以呢，现在肺腺癌死亡的人数也是台湾癌症之首啊。然后现在大家就会想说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其实呢，以前呢，我们医疗上呢，以前会让病人照 X 光，那后来发现照 X 光来预防这肺腺癌实在是不是很好用。因为呢，如果癌症呢要在 X 光看得到呢，通常都要长到2公分，甚至有些毛玻璃的肺腺癌呢，要长到3、4公分 X 光才看得到。那这时候呢 ，X 光照到了，病人也进入第3期了，所以就有点来不及了。所以呢，后来就发现有没有更好的检查，就是发现电脑断层照起来呢，可以找到0.3啊、0.2这种小颗的小结节，然后再评估它以后是不是有可能会变癌症。那电脑断层因为辐射量比较高，所以也没有办法常常做，所以后来又发明了一个叫低剂量电脑断层。的意思就是它一样是电脑断层，可以看到你的小结节，但是呢，它的辐射量就降低到原本电脑断层的1/10。原本电脑断层做一次大概200张、300张 X 光的辐射量，降低到1/10呢，大概就只剩下20张 X 光的辐射量，那这样子就可以接受了。那目前呢，如果肺癌有担心的病人呢，我们一律常常会建议他说，你要筛检呢，就是做电脑断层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就选这个低剂量电脑断层来做，可以筛检又减少辐射量。所以目前才会常常大家听到低剂量LDCT是这个原因是因为它是现在筛检肺癌最好的工具。那医
医师您脸书有提到，有钱跟没有钱的治疗方法不太一样。我们如果说一般健保给付跟原本有标靶，如果比较贵有标靶药的话，它的治疗方式会有什么样的不同？治愈率又有多少？一般来说肺癌的病人我们如果完全吃健保给付，健保有自己的规范啦。台湾健保因为它比较没有办法负担这么多的钱啦，因为肺癌的治疗很贵啦，所以它其实都设下比较严格的条件啦。你要做自费的疗法，有时候才能做这些。比如像，如果有些人标靶呢不符合健保条件，还是想要用这个标靶疗法的话，就会要自费。那有些人呢，像一些更新的疗法，质子疗法或中子疗法，这些也都没有健保，这些也都要自费。那免疫疗法呢，也大部分都没有健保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今天全部靠健保呢，有可能标靶没过关，后面就是做化学治疗和放射治疗。那化学治疗呢，就是最传统的治疗。其实最传统的化学治疗对肺癌呢的治疗效果一向没有太好啦。以前呢，第一代的化疗药呢，大概治疗起来效果大概肺癌都只有1成2成的效果啦。后来有出第二代，当然效果再提升到2-3成。可是总结来说呢，有效率也大概2-3成，也比不上标靶药物。那标靶药物呢，如果有些基因突变是符合的病人呢，用标靶药物呢，我们常常可以看到有些人哇，肺癌第3期、第4期，结果还活了5年、6年、7、8年。其实这都是标靶药物写下的传奇啦。以往的化疗药物呢，肺癌只要末期呢，一般很难活超过1年啦，8-9成的人都会在1年内过世啊。所以大部分用传统化疗的人呢，都很难活超过1年。如果有脑部转移的呢，可能都在半年内都会过世。那现在有标靶药物，当然大大延长病人的寿命，但是标靶药物毕竟有专利权，所以它的治疗费用非常可观。1个月呢，大概都要1500到2000，甚至好一点的药会到5-6千。所以1年呢，标靶药物的费用呢，常常可以到达100万，甚至会超过100万。所以病人变成好像有钱你就可以得到比较好的治疗，那没钱的人就全部靠健保。那当然没钱靠健保的治疗的品质比较差，然后化疗也比较痛苦，那效果也比较差啦。那现在就是看政府在这一块到底要花多少钱去治疗这些病人。那当然这个有时候政府也说他也吃不下来啊，所以最后就是叫大家自己出钱啦。那其实苏医师会更想说的是，政府可以投资更多在预防癌症这一块啦。比如我们台湾的低剂量的筛检呢，目前呢政府有筛检的计划，但是呢其实还是有很多病人都不符合，而是大家都自己自费去做。那有些人如果不符合就没有自费做呢，慢慢的他万一他变成第4期呢，就会变成一个社会一个很大的一个经济负担，当然他自己也是一个家庭负担了。所以假如政府没有想要在后面的治疗花很多钱，那前面的筛检部分或许可以花更多心力去投入，让更多人早期发现癌症去开刀，后面就不用用这些标靶药物或者其他昂贵的治疗了。没错，医师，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，通常人家说有背痛或是腰痛，腰痛也是症状之一吗？还是背痛比较常见？对，一般其实我们胸科以前很常会有一些病人变成骨科转过来啦。有些人骨头痛啊、背痛啊、手突然骨折、脚突然骨折啊，去开刀啊，然后一开刀发现里面都有癌细胞啊，结果发现是肺癌啦。因为肺癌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尤其是这个肺腺癌啦，它很容易在2-3公分的时候就早期转移出去啊。然后它好发的转移部位就是骨头啊，所以有很多地方会骨头痛的病人，都还没咳嗽，第一个症状就是骨头痛、背痛。结果去看骨科或什么照 X 光，发现奇怪，肺部怎么长肿瘤了，或者是骨头里面开刀出来发现是癌细胞，最后就变成转到胸腔科，原来它是肺癌啦。所以我们才说肺癌的初期症状很不明显，在肺部呢可能没症状或者只有轻微咳嗽被你忽略，结果一转移出去也变成骨头痛，你去看骨科或什么才发现肺癌，这个真的我们非常常见的。所以这个也是提醒大家早期筛检的重要性，等到有症状去检查等到转移到骨头，这都算是末期第4期的啦，都已经没有办法痊愈了，变成你一辈子就是只能剩下时间再靠化疗试看看，不然就是要花大钱买标靶或其他治疗，那已经没有办法治愈。